您好，欢迎收看《熊财战略》。今天大盘依然是震荡，小涨19点啊。这个大盘呢，已经连续在这个位置区呢，已经整理了12天了。啊，整理了12天，也没有大涨，它也没有大跌。啊，那昨天我跟大家讲说，这个行情呢，它没办法下来，原因就是因为台股的筹码太干净了。好，你看这个投信啊，这里买，这里买一大堆，这里买一大堆，它集中买进的这个区域大概在15500点附近，它买在这个附近买一大堆。那外资呢是最近开始在加码。好，所以你看最近投信也不卖，那外资在买，所以这个盘基本上它就跌不下来嘛。盘中还是一度震荡杀下来的时候，很多人有点害怕，因为这里跌了快50点了。这个盘哦，只要稍微一杀下去，大家都怕，你知道吗？因为大家都觉得这里是一个高档区，然后一盘一杀下来，大家都开始害怕起来。结果尾盘你看又收上去了。我昨天就跟你讲了，这个行情基本上不太会跌了。那为什么既然不太会跌，为什么它没办法冲上去呢？因为16000点是心里面的一个整数关卡嘛。大家觉得16000点那里压力很大嘛？大家觉得16000涨很多了嘛，对不对？但是我昨天跟你讲什么？我昨天告诉大家，你不要去预设立场哦。在量价未失控之前，顺势操作主流股。所以今天大盘只有小涨19点，但是我们的股票呢攻到涨停板。哦，大家会跟大家讲啊，为什么我们又赚涨停板？新布局的股票啊又攻涨停。所以这个行情哦，你看哦。大盘这个地方涨19点，股票涨停板就是一层。所以我跟大家讲哦，这个行情如果你看这个指数的人呢，根本不敢进场买股票，都会觉得这里是高档，这里很危险，这里要小心。然后你就错失一根涨停板、两根涨停板、三根涨停板。你看看我的股票就知道了，你看一下是不是这样子？这一波我跟大家讲说。我在做什么？主流股是什么 ？AI 人工智慧。那么 AI 人工智慧的族群呢？包括像伺服器、GPU、云端中心、HPC、散热模组、软体设计跟自动驾驶。这里面呢，大部分的股票都有轮到过。那我讲到目前台股呢，目前在轮到这个地方，轮到散热模组这一块。那么散热模组呢，我告诉大家就是3324的双红，因为它的技术是所有散热台股的散热模组里面的公司里面是技术是最一流的。它可以从气冷式做到水冷式的升级。那我这几天上个礼拜我也跟大家讲，我说呢，十年磨一剑。好，这家公司的老板也是讲，他说哦，他为了这个升级哈，他基本上当时他做出这个水冷式、液冷式的时候，市场上没有这个需求，大家觉得用气冷式就好好了，干嘛要用水冷式？单价又那么高，对不对？没有这个需求，所以他提早做出来了。然后他就一直等，一直等机会，等到现在 AI 人工智慧出来了，要大量的伺服器、大量的电脑、大量的资料中心、大量的云端中心，这些东西都需要散热模组，需要效率高的散热模组。十年磨一剑，等到机会了，就等到这个机会开始。我告诉大家，这档个股会大涨，大涨特涨。刚刚开始起涨而已，这里刚刚开始起涨第二根，这边还拉回，告诉你还是要上车，因为后面会往上面涨。当时股价在192块钱、188块钱这个地方，327号是不是动了？是不是开始拉涨停板了？那一根涨停板就涨完了吗？我告诉你还没有涨完，我告诉你还会涨，我告诉你还会涨，我们还要继续赚，我告诉你还会涨。还要继续赚，我告诉你还会涨，还要继续赚。到今天为止，你看这档个股从这个地方一路震荡走高，一路震荡走高，一路震荡走高，涨了97块钱了，一张快涨了100块钱。你告诉我这个大盘有大涨吗？大盘有大涨吗？那为什么它能够涨得快100块？
继续赚。所以我才跟大家讲嘛，说如果这个地方你看指数哦，你觉得这个地方是高档哦，你就不敢进场，你不敢买股票，你就会错失掉很多赚钱的机会，错失掉大赚的机会。昨天跟你讲了，顺势操作主流股，不要去预设立场。你怎么知道一万六不会过呢？你又听谁讲说一万六过了就会下来？昨天我不是举一档个股的例子吗？3034的联咏啊，你看它怎么涨的？慢慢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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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慢慢涨。你以为它已经跌深了？你以为反弹二分之一就要下来了吗？你知不知道这个巴菲这个波浪理论的发明人啊，艾略特？你知道他最后是怎么样的下场吗？艾略特，他最后是在这个精神病院里面贫病交迫，死在精神病院里面。艾略特的波浪理论其实有很大的盲点，有很大的问题，但是我还是不会去抹灭他的功劳，因为有些时候你用他的这个什么二分之一啊、三分之一啊、0.382啊、0.618，哎，有时候是有效果的，但是不是每一次都那么准。所以你不要去想说这里反弹二分之一，那反弹二分之一如果再过去呢？那你是不是要反弹0.618？反弹0.618再过去呢？这个行情最重要，你要看的什么？你不是看这个技术面，你要是看这个筹码面。我跟大家讲的，现在法人没有卖，外资在买，投信没有卖，只有散户在怕。我昨天不跟你讲说法人在割，这个行情是法人在割散户的空手吗？大家都跟你讲说这个16000点这个压力很大，这个地方是高档区，没有错，这是高档区，指数可能会受限。但是个股不会受限，你看今天指数就涨19点啊，那我们的股票为什么攻涨停板？指数今天有涨一成吗？那你看这个大盘这段时间涨多少？几乎没有涨嘛，收15863嘛，这段时间有没有涨？都没有涨啊，但是你看一路飙，一路大涨，从这里一路飙上去，那你告诉我，这个行情是不是这样的？这个行情哦，我现在告诉你啊，你要看的是整个筹码的分布啊。美国股市也没有跌了，哦啊，外资站在买方了。然后升息循环已经到陌生段了，然后呢，台股呢有些公布的一些所谓的财报利空呢，像昨天讲什么？昨天不是讲这个啊，这个红南亚科亏钱亏死掉了，结果呢，南亚科到今天还在涨，利空也不跌了，那利多就大涨。你看今天这个什么电力的公司，储能的公司啊，政策做多，哎，就大涨。所以这个行情，我跟大家讲啊，会赚钱的人是要把握这个机会的。好，已经这个行情，你看看，从这个地方已经多少人错失这个行情了？从这个地方开始往上涨第一波的时候，大家都认为这个是逃命反弹波，所以呢，跌下去的时候，大家会说：“哎，要破底哦！”因为这是逃命反弹嘛，所以反弹完以后会破底。好，就跟这边一样。啊，你看跌升又反弹，反弹又破底下去，所以大家也认为说，哇，这里是跌升反弹，反弹破又会破底，所以这里不能买，结果它上去了。这里我跟你讲说，这三重底嘛，我讲过了嘛，这里三重底，我是跟你讲，这拉回要站在买方，这里是左肩，这里底部是右肩，我讲过了，1月3号的时候告诉你是三重底，这会上去，就后面就上去嘛，那上去完以后呢，在16000点还没到这个位置区，这边就开始做震荡了。这一段震荡的过程里面，我告诉你盘整出标股，就当时我做的联宇、做的华孚、做的玉金光、做的瑞阳、做的隐威，全部飙涨上去，全部大涨上去。那最近我跟你讲，我们在做什么？3324的双红，你看这一波又大涨，每一只股票。
最少都涨三成以上，有的涨五成，有的涨一倍。这个就是你赚钱的机会。这里你在怕，拉回你也在怕，这里你还是在怕，到这里你还是怕。你看看你错失了多少股票，你错失多少赚钱的机会。我不跟你讲做这档个股，我这边整理完还要上去吗？3月31号，三十号告诉你这个上去哦，这里会先上去，然后会在这个前波高点这边洗一洗哦，洗一洗就会上去了。3月31号是不是上去？对不对？再告诉你一次哦，这里是不是在这边洗？这里洗一洗要上去了哦。这个智联网未来需求会上升了。有没有上去，投资朋友？你告诉我有没有上去？要怎么样才能够赚到钱？这是投资人每天问自己的一句话：这个行情要怎么做才可以赚到钱？其实我每天都在回答你的问题，我每天都告诉你答案。重点是你有没有信心？有信心跟上我们的脚步的，现在不是赚钱了吗？啊，赚完了没有？还没有啊！然后昨天我们跟你讲说，这档个股切入人工智慧领域，这档个股你不能用它以前的角度去看它了，你要去看它未来。它当它切入到人工智慧领域的时候，这档个股呢，这个地方刚刚开始起涨而已，而且筹码相当的干净。我告诉大家，现在你要知道，现在台股基本上来讲的话，如果你说它股价涨高的，为什么它还会涨？其实跟筹码有很大的关系，跟筹码有很大的关系。我昨天不是讲3034联咏吗？它从208块钱这个地方一路往上面涨，给你看一个东西，你真的看是真的会笑死，真的会笑死，真的会笑。你自己看它往上涨，这个融资一直减的，剩下2000多张而已。联咏的融资呢，剩下2000多张。很多人想说，哇，它这样跌下来哈，这个跌下来反弹二分之一就要下来，结果它还是上去啊。融资剩下多少？融资剩下2400张。一直减，一直减，一直减，股价一直涨，一直涨，一直涨。那谁去买的？都是法人去买的嘛。所以我就跟你讲说，你要知道哦，或许台股有可能会类似像这样走法哦，涨一段以后，然后盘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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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直不动，一直不动，后面又上去。那盘整，盘整，不动，不动，不动，后面又慢慢上去。盘整，不动，不动，不动，后面又慢慢上去。台股有可能会这样走。因为筹码很干净啊，投资人都不敢进去买，都在观望啊。那法人买一大堆啊，法人就不卖。好，昨天跟你讲这档个股会涨，赶快跟着我进场布局。那昨天呢，有打电话进来的朋友，恭喜你了哈。来，我们看一下。我们又要再赚一波了，又再赚一波了。这家公司做伺服器的机壳，就是我跟大家讲的人工智慧里面的人工智慧里面的伺服器的相关的族群。你看人工智慧哦，我刚才跟你讲人工智慧这一波开始散热模组的双红，先从软体的股票开始涨，先从2453的林群，我跟你讲这个林群，还有瑞阳开始先飙，飙上去之后呢，开始换散热模组的股票开始飙，还有一些所谓的
云端中心也有跟着涨。接下来呢，又开始换到什么？又换到了所谓的智联网，人工智慧加上物联网。啊，所以像星际啊，包括像是我们刚才所讲的6417鬼桥，这个也就创新高上去了。还有股票，还有股票，然后现在又轮动到哪里？轮动到伺服器，做伺服器机壳的。其实我认为台股能够吃到 AI 伺服器这一块，我上次在节目上有跟大家讲，我说 AI 伺服器这一块真正 AI 伺服器的这个全球市占率其实很少，大概1%到2%，大部分的伺服器呢，只要有装 GPU， 我们就说它是 AI 伺服器，其实不是，真正的 AI 伺服器是 NVIDIA 用它的晶片所做出来的，那个单价非常的高。那单价我上次跟大家讲过，单价大概10倍，比一般的伺服器还要贵到10倍，所以呢，它呢并没有这么多，目前市场上流通并没有那么多，但是呢，未来需求性非常大，未来需求性非常大，因为你看这个 AI 的市场的成长潜力，去年美国创投就达了20亿美元，就是大概600亿哦。我告诉你，今年会成长更大，因为现在还是 B2C 啊，接下来会 B2B， 企业对企业，这个规模会更大。这个告诉你，这个会变兆元的，上兆元的，这个投资会上兆元。所以很多人讲说，到底这个 AI 这个 AI 人工智慧到底是一个炒作还是一个趋势？我告诉你，你有用过你就知道了，它是一个趋势。所以你现在你看任何公司，每家公司大老板啊，只要出去接受访问，都讲说啊，我们跟 AI 都是有关系的，动不动都要跟 AI 连结在一起，这就是告诉你，这是投资的显学已经出来了。所以我跟你讲哦，要赚涨停板，就要赶快再跟上我的脚步。我告诉大家哦，指数会受限，个股不受限。黑暗更加凸显光明的力量，盘整更加凸显飙股的魅力。要赚涨停板，跟上我的脚步。广告，打电话，休息一下，我们待会回到现场。2781-0909 韵达投顾真心照顾。韵达投顾成立于民国84年，是一家政府立案合法运作的投资顾问公司，拥有证券及期货双执照，更是国内少数老字号的投顾公司之一。投顾业是一门良心的事业，面对的是高获利与高风险的投资。我们不造神，更不成魔，专业、智慧、经验、负责，用最严谨的态度、最严格的标准来决定股票买卖，带领会员稳健的获利，更是我们唯一的宗旨。韵达投顾真心照顾。02-2781-0909，2781-0909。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好的，那3324的双红到底涨完了没有？已经涨了100块了。来，我跟大家讲哦，他做这个散热模组，他切入的像是人工智慧的概念，因为伺服器接下来就要用散热模组嘛，那你要注意到，他还跟充电桩有关系耶，跟充电桩有关系耶。你知道充电桩最近来讲很火热，为什么？因为到2025年，全球充电桩的投资规模要4300亿美元，这个已经是兆元产业了。这个是电动车啊，以后每一台车后面都有个电动桩的。因为2025年，基本上电动车大概应该会成长到30%到50%左右，所以你看它需要多少电动桩？
充电桩，多需要多少充电桩？这个充电桩4300亿美元，就是折合台币都兆元的产业了嘛，对不对？啊，所以你看，包括像是市电今天也攻上去了，在整理以后先上去，然后整理了将近一个月的时间，整理以后今天又跳上去了。那整理到末端的时候是不是量缩？量缩一补量就攻击了，哦。包括你看这个，看这个智联网这档个股也是一样哦。展达哈，先攻一波上去，然后这里开始爆量啊，再爆量开始做一个整理啊。但是我认为它只是在短线一个涨多的一个整理啊。那整理结束，基本上这条趋势线没有跌破，它未来还有一波攻击波。去年赚了3.73块，我认为今年会赚更多。今年会赚更多。好，华电网啊 ，5G 专网的。其实接下来的，不管是智联网也好了，智慧城市啊，智慧交通，我跟大家讲过，这个都是哈，我说 AI 这个人工智慧哦，它基本上它渗透率非常强。我说，不管是你的食衣住行娱乐，接下来你的工作都会跟人工智慧有关，都会跟生成式 AI 人工智慧有关，这是未来的趋势，挡都挡不了。哦，智慧交通、智慧医疗、智慧物流、智慧仓储、智慧家庭、智慧学校、智慧物联，这些东西全部跟 AI 人工智慧有关系。越来越多家公司跟这个都开始连接上了，所以你看这家公司也是跟智慧城市啊、智慧交通也有关系，因为你接下来的那个5G， 你这个人工智慧跟这个 5G 专网你要联合在一起嘛，需要更多的、更庞大的宽频嘛，所以 5G 专网的这个华电网呢，啊，也是有机会的。你看它股价还是先攻一波上去，攻一波上去完以后呢，开始先爆量，那讲过嘛，爆量它就会再整理，整理到什么时候？整理到量缩。量缩缩缩缩缩缩到一点的时候，哎，又开始补量，又开始往上攻了。所以这个地方我就跟大家讲，这个地方如果你是看大盘，你一张股票都不敢买。但是你看个股，如果说你是看个股，你知道个股的产业，你知道个股的这个基本面，它的一个产业面，它是不是属于主流股的话，那你就要发现到你量缩的时候去买进，你后面又赚钱，后面又赚钱啊，包括像是这个。车用软板，啊，先涨一波上去，那这里的量缩，那这边量缩开始有点补量了。如果明天再补量的话，就创新高了。好，如果明天再补量的话，就创新高上去了。啊，那当然是我们昨天跟你讲这档个股，我告诉你会先攻的，切入到人工智慧领域的这一档个股。昨天已经跟你讲过了，这个筹码相当的干净，这里先爆大量，这里爆大量，爆大量完以后整理到量缩，缩。说到一个程度，开始又补量，开始要攻击了，今天又攻出去了。所以这个行情我跟大家讲，你现在一定要特别注意，你现在一定要听进去我的话，因为我之前跟你讲的很多事情都验证出来了。我之前跟你讲很多事，跟你讲的股票，很多股票基本上都是照我的规划在走。我不敢讲100%，但至少有80%的股票。都跟我所讲的方向一致，行情也是这样子。我告诉大家哦，这个行情呢，不管它有没有过16000点，那都不是重点。虽然过了16000点，指数一样会受限，它不会喷出大涨，不会连续这样喷出大涨，它还是属于震荡。但是我告诉你，个股不受限，黑暗更加凸显光明的力量，盘整更加凸显飙股的魅力。下一档标股你要好好把握住，跟我们现在人做联系，祝大家操作顺利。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